点料汁放进这窝里面。花姐，搞这么多长豆角，今天不会吃这吧？你还真猜对了，天天吃肉该减肥了，今天搞点素的。我说这长豆角能好吃吗？今天做个菜窝窝，保证比肉还好吃。锅里边加盐、油，再把豆角焯一下。加盐加油，焯出来豆角翠绿不变色。不变色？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啦。豆角变绿，焯到5成熟，捞出，放到冷水里面冰一下，颜色更绿更好看。焯好的豆角再给它切成小丁，给它放盆里。再来2个胡萝卜配个色，给它切成丁，切得越小越好。切好了跟豆角放一块儿，先来点盐，好，再来点碱，这样蒸出来的菜窝窝超级软。用筷子给它拌匀，加面粉，一次不要放太多，再次搅拌均匀。感觉还不够，再来点，再给它捏成团儿。面粉不用放太多，可以捏成团就行了。用大拇指按下去，像这样，一边转一边按，多转几圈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做好了，放到蒸笼上，隔开放，防止它粘到一起去了。都做好了，你们觉得好看吗？现在给它上锅蒸。水开，大火蒸10分钟，嘎嘎。好嘞。再来调个料，剁点蒜末，再切点小米辣，都放到碗里去。来点生抽、醋，多来点，香油，再来一把鸡精，给它搅拌均匀。等一下蘸那个菜窝窝吃，贼香了。时间到，大家看看，哇，翠绿的菜窝窝做好了，出锅喽，装盘。好烫！大刚来吃喽！来了，也不等等我。再不来就没了啊！来点料汁，倒进了窝里面。你自己来啊！我自己来。吃起来软乎乎的，太嘴硬了。好吃吗？你尝尝。这个比肉还好吃。比肉还香。来点料汁，放进这窝里面。这料汁真是灵魂，多来一点。太入味了。香吗？我就说比肉好吃。确实比肉好吃。没想到这个豆角还可以这样吃，只是这个做小了点，下次做大一点，那吃起来不是更过瘾？还做比你头还大。今天辛苦你了，辛苦你做吃的了。不辛苦，看你吃有点辛苦。这酸汁越吃越上瘾。这吃几个就吃饱了，这剩下留着再吃吧。行，你要留几个晚上过来吃。